别问洗车多少钱，就问9块9香不香？24小时自助洗车才9块9，一杯奶茶钱就可以搞定，10分钟就能把车洗成钢铁的样子。下班顺路，家住附近的过来超方便。全年卡更绝，365块钱，1天1块钱，白天还有工作人员帮新手小白，设备直接拉满，多工位还不排队，大场地洗得超尽兴。重点是毛巾一喝一换超干净，还能免费停2小时车，连打蜡用的都是好牌子，老板也太实在了吧！位置就在荣城路叶沙路东面地下停车场附近的宝子赶紧囤，这波不冲真的亏。